深夜国道上，车辆好端端直行，看似没什么异状。下一秒，地上开始出现大大小小的碎屑衣物，前方车辆纷纷踩刹车放慢速度，驾驶也发现地上不对劲，疑似压到东西，赶紧停在路肩查看。来听一段警方说法：车辆前车斗受阻，立即派遣巡逻车前往发现内侧中线及外线车道皆有掉落物木栈板。 相关车辆由处理人检带回分队处理，调阅CCTV追查肇事车辆，便依调查结果，起获交通违规或依嫌法公共危险罪移送。事发在5号晚上11点多，国道3号南向306.6公里白河路段内侧中线以及外侧车道突然出现大量的木栈板碎片，几乎占满整个车道，导致行经的11台车辆受损。好在掉落当下没有波及车辆，引发伤亡意外。而公务段货报也在2个多小时排出路上异物，警方调阅 监视器追查，发现疑似有大货车驾驶，载运木栈板没有捆绑好，导致掉落。后续将通知车主进一步厘清，并依法开罚。